反了！官家有旨，杨斌、史鸿昭、王章等贼图谋大逆，罪在不赦，即行诛之。杀！门下盖闻，治乱之道，在乎正邪之辨。正必赏，而邪必办。杨斌、王章、史鸿昭等逆臣，为众藩侯，抵于沿县，有司议罪，图谋大逆，其罪一；护市弄权，其罪二；不恤民利，其罪三；任人为私，其罪四；排斥贤能，其罪五；暗恤奸佞，其罪六；访于群议，其罪昭昭。天人共愤，当治极刑。特着勋臣礼业，诛此三僚，以儆效尤。主者施行。朕本念及他们是先帝的老元从臣，故而处处忍让，奈何此辈欲壑难填，变本加厉。朕为社稷苦，为梨树苦，不得已而处之。先帝在前邸，苏相狗便是幕中第一谋主。枢密使一任，非相狗而不能为之。陛下，老臣不通军事，与诸将素无恩望。臣请以枢密副使郭威拜枢密使，统内外军事。郭威，谁呀？衙内，好王官好。姨娘，现实情势危在旦夕，我再不出场，就真的来不及了。吩咐下去，准备车驾。何府上下168口，要收拾行囊上路。先准备2辆车，你和君贵带着孩子们先走，连同亲哥和义哥一起。除了一路上的干粮和水，其他都是身外之物，一律不带。半个时辰之内准备停当，即刻启程出城。我当初便劝过你父亲，别去做什么劳什子天子，在太原镇做个藩镇有什么不好？这江山岂是容易做的？这般世道下做天子的，哪个不是上弃父母下弃妻儿的狠心人？可你竟做出这般蠢事，自毁根基，这天下哪还有你我母子的容身之处？儿臣也是为了江山社稷。就你也配提江山社稷？你阿爹留下的江山社稷，如今已被你弄得危如累卵了。母后息怒，此事原非儿臣本意，实在是杨斌等人跋扈朝堂，威压百官。
母亲即连宫中事也要包揽把持，儿臣不愿做隋炀帝，可也不愿做唐昭宗。你若真的不想做唐昭宗，便召回郭威，将朝政诸事委决于此人与冯令公。你我母子多想保全性命，如今只有这一个法子了。太后和苏相公都还相信郭威，是因为郭氏反计未彰。为今之计，有2件事最为重要。第一件，如太后和苏相公所议，发一封诏书到腋下，召郭威回来主持朝政。第2件呢？以武德司亲从亲事，围住京师郭府，致其亲族妇孺。若郭威肯回来，那便是可以托付大事的忠臣；若他不肯回呢？那便是抗拒天子诏命，反心已露。太后和苏相公也不会再护着他了。官家，武德司的探视今日看到郭荣回府了。衙内，大郎来了。元老，夫人，嫂嫂，出什么事儿了？出什么事儿我还想问你呢。我今日守职的时候听闻武德司的人要过来封锁府邸，我特意赶来向府中通报一下，好早做打算。可你，枢密和朝廷之间到底有什么误会？啊？说话呀！武德司的人马上就到了。君贵，既然武德司的人马上就要到了，若是府中无人，岂不是坐实了我们的反叛之心？我们就不走了。但是你一定要走，你一个人，杀也要杀出去。夫人放心，我会护送小乙哥出城。转告你父帅，若是朝中情势缓和，我们会替他守好这个家，等着你们回来。若朝中情势恶化，只有不忍言之事，让他替我们报仇。
听好了，一个也不准放过。是。清军侍卫怎么在这儿？站住！往前。哪个衙门的？知道我是谁吗？你谁呀？不知道是吧？哪位呀？兄弟！走。大郎，大恩不远行。问枢密伯父安康。上马。这。新补给的草料接着入车。左天门卫办，你和一城如福见过上差。给我换匹马，快去！Q 见过有中使从指处路过2个时辰前刚过去。上官，下官准备了酒食，可吃些再走啊！上差了，上差。左天门卫半山，少臣，你没事吧？去，快先飞马，快换马！上差，中士2刻之前刚刚过去。你的腿。朝廷的中使入城了。将军，将军，中使在哪？中使刚刚入城。去，快！朝廷的中使正在宣旨。门下，国家登严必仪，内以启功于术士，分币藩汉，外以发政于四方。起义枢密使郭威据邺都而蒙悖逆，拥军众而显异志，致国本动摇，社稷临危，本应有司言议具行百弊，然念郭威往速亦有。朝廷规制，宣调节镇，当有枢密院的牵押附属。诏书之上，为何不见杨相公的记名？阿爹，阿爹，阿爹，出事了！军官，军官，军官，军官！于宫门之内，
屠杀在职大臣，实在是太不像样子了。宣诏的中旨交在秀峰的手上，应该是动了刑。父亲，你可想好了？朝中出了奸人，挟持天子，戕害大臣。我等受先帝恩荫，断难做事。即日起兵回京，以清君侧。起兵回京，以清君侧。起兵回京，以清君侧。雀儿反了，河北的11万兵马也反了。他这是要学杜重威吗？杜重威算个什么东西？他这分明是在学先帝。哎呀，早知今日，何必当初呢？郭令公不是杜令公，能议和便不要动刀子。能战方能言和，这如今军中谁是郭雀儿的对手？冯令公，苏相公。郭令公究竟要做什么？郭威要做什么？陛下当去问郭威，老臣不知。陛下，冯令公所言极是。文仲乃是先帝顾命托孤之臣，说起来算不得外人，自家人还是好说话的。陛下不妨派使节出城，去他军中问上一问。问什么？问问他的条件。什么条件？退兵的条件。请中使代奏天子，君臣有序，3军将士所食，皆为朝廷俸禄，并不敢以官家讲什么条件。然则，凡事必有因果。这许多重臣宰辅飞行受禄，总要于天下有个交代。臣等不敢冒犯天子圣谕。还请武德司李使君移步军中，为众人分说明白。郭令公说，只有这一个条件。退下吧。诺。官家。这是郭威的缓兵之计。缓兵之计。京师守军皆是先帝从河东带来的旧部员从，心向刘氏，忠心不移，足可与郭威一战。郭威麾下皆是叛军，倒反京师，乃是为其蛊惑欺瞒，粮秣辎重，自然是不足的。一旦陛下发诏，指其为叛逆，惊惧之下，军心必乱。郭雀儿只不过是强压着罢了。若是此时开战，其必然是溃散败亡。郭威不是不想打，实在是不能打，不敢打。
他想不想打不知道。可今日朝堂之上，阿舅也见着了，冯命公、苏襄公以下文武百官都是不想打的，就连太后也是。朝中文武不敢与郭雀儿死战，皆因以为此事尚有缓期，还没有到不死不休的地步，人人都还存着退步之意。只要断了他们的退路，众人自然会遵奉官家旨意，与郭雀儿殊死一战。退路？如何能断了他们的退路？郭威要进城了。公元950年，即后汉前又3年，后汉末帝刘承佑谋划铲除辅政大臣，并诛杀郭威满门，逼反郭威。郭威率军逼宫，刘承佑仓皇逃亡，途中被部下所杀。相公饶命！相公饶命！相公饶命！相公，相公饶命！饶命！相公，相公，相公饶命！饶命！相公，相公，相公饶命！相公，相公饶命！饶命！天子弃国身死，
乃百官何？做分内之事，又非第一回，亦非第一位。请令公入宫。请令公入宫。为人臣者，没有带兵入宫门的道理。军贵和元朗随我进去。其余人等在此等候。臣见教司空，阅都留守，天雄军节度使、枢密使、通中书门下平章事，顾明觐见皇太后。太后有不，太后说，请雀儿兄弟进去。令公海内人望，市民应服，一言可定大计。还请令公领衔劝进。你写好，我具名。先前还笑话九郎也有今日，前后不过1年光景，性格市井，我令公居然也走到了这一步。二郎不成器，害了他自己，也害了你全家。我和你大哥对不住你，在这儿给你赔罪。国家叛党，社稷危殆，官家心丧。臣恳请太后下诏，以臣王入继大统，以安天下民心。